碟刹异响啊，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，看看这个缝隙里面有没有进入一些什么脏东西呀、沙子之类的，它可能会导致有摩擦的响声出来。如果我们确定这里都很干净，没有什么异物但是仍然有这个碟刹盘摩擦的声音，那我们需要调节一下碟刹器和碟刹盘的位置，拧松这2颗螺丝。拧松之后，碟刹器就可以有一个位置的活动，我们目测它不会有到摩擦的一个角度，然后再用扳手给它拧紧。